唉，没想到在这枚骨片里都藏得这么好，还是被你发现了。狡猾的小子，别显摆你的提魂兽了，我不逃。哼，我就知道你没那么容易死。哈哈，死过一次了，那个滋味不好受。哎，这样吧，我把全本玄阴诀传你，这可是元婴期的顶级功法，还有玄阴岛的传承，都给你，放我一马。还在气我夺你分身？好办，我亲自来做你手下，给你当牛做马，如何？唉，看来你是铁了心不肯放过我了。一点商量的余地都没有。哎，等等，基因在你身上下了追踪禁制，你自己最好查一下，将其抹掉。还有，基因手上的玄阴功法不全，每个甲子都要那3天，全年阳气最盛的3天，他的功法无法运行，所以说那是杀他的最好机会。还有，前辈。